是最牛逼的，对吧？对吧？所以呢，今天就开始更新系列内容。那首先我们为什么这一套东西，这一套成功法则？因为我觉得，无论是情感生活、爱情、事业都是共通的，它其实都是一个问题，给它拆解出来，同时用最恰到好处的方式给它解决掉，然后一层往上走。你不觉得我们在人生中每一个阶段进展的过程，其实都是靠这几个能力。来，我首先给大家讲一下，识人辨人。你选择学校，是不是要识别？从小的时候选择好的补习老师，到选择一个好的学校，选择一个好的专业，选择一个好的专业之后，选择一份适合你的牛逼的公司，一个靠得住的领导，是不是时时刻刻在识别？毕业之后从事工作，结婚要谈恋爱，要找老婆，要识别女人，买东西要识别物品，选择城市发展要识别城市，对不对？去旅游要同样是海岛，到底挑哪一个？到底挑哪一个？性价比最高，利于你，是不是？我们人生时时刻刻都是在，我们人只要活着，时时刻刻，你其实都是在识别，在选择，在做决定，在做判断。那我们在筛选完一个东西结束了，我们需要有第二个能力，叫感知力，叫感知力。我给大家举个例子，就很多人他出去旅游、约会，在一个公司工作。同样3个月结束之后，你问他在这3个月时间内你有什么感悟？有的人他一句话说不出来，一个观点说不出来，一个感受都没有。有的人他去到一个陌生的环境，体验一个新奇的事物，在最短的时间内，他能捕捉到无数个信息点，并且把这些信息点归纳为一些有利于自己以后处理其他事情的信息，懂不懂啊？就是你会发现什么感知力？就是比如说，同样你和一个女生在一起，有的哥们儿他能感知到这个女生好像此刻对他不感兴趣，且这个女生是对他哪里不感兴趣，然后这个女生现在对这个话题稍微有一点这个抵触，或者你现在去一个比如说你去了一个酒吧玩。那你结束之后，会感受到里面很吵，但是聪明的人、感知力强的人、去玩一次酒吧，酒吧里面的男人，还有这个酒吧的结构，为什么这么嗨的原因，他全部找到了，让他以后对这个地方就去魅了，或者更了解这个地方，他就非常熟练，这个叫感知力，先识别，再感知，第三叫归因，就是说我们做任何事情的时候，你不可能成功嘛，你不可能第一次做就成功，你一定会失败，你一定会受挫，对不对？那这个时候最关键的问题就是你把你这个问题给它分析出来，到底为什么没做成这件事情？到底失败在哪了？对吧？但是这个点就很多人全部听不准。今天和一个女生约会失败了，今天面试失败了，今天面试没成功，今天去参加一个活动，认识一个女生，路上要微信，他全部都分析不出来，他真正的原因到底是什么？你都不知道原因，你自然想不到解决方法，对不对？所以我觉得这个归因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能力，最后就是执行策略，你在知道自己什么问题的时候，你去改变这个问题的先后顺序，怎么改变？先做什么后做什么？哪些东西是着急又重要的，放在最前面？哪些东西可以慢慢来？哪些东西可以慢慢来？压根就不重要，根本就没有必要做，或者说你其他维度提升了，这个点也自然而然的跟随你的比如说你这个人比较自卑，其实你提升形象，你的自卑心态就得到缓解，或者说你对某个东西不了解，其实是不了解，其实是你收入多翻一翻，你这个东西就立马了解，那个东西没有必要去专门花时间去思索它。所以我觉得最重要的其实就是这几个点，但是这个很多哥们儿，可能理解不了我说什么，我在想，我举个简单的例子，
程序员和一个比较浮夸的。两个人在一起约了两次会，最后失败了。结果这个程序员他选择了练习聊天技巧，想办法攻破这种类型的女生。这个就是4个点全错，知道吧？4个点全错。因为你是个程序员，应该在看到这个女生第一瞬间你就知道不适配，你根本没办法吸引到她。在相处的过程中，你竟然没有感知到她不看聊天，然后因为你的归因错误导致你认为你追不到她，因为你的聊天出问题了，所以你提升自己的聊天能力，从头到尾全错。所以你最终的结果一定花了大量的时间、金钱没有收获。其实这个就是我们看到，其实这个点就是我们看到这个社会上。看到这个社会上，有的人觉得这裤子这么丑，这裤子这么丑，他为什么会买这个裤子？这东西都知道傻逼才买，连这个都分辨不出来，就买这个。这买这个，明知道他不靠谱，明知道他不靠谱，有人跟他在一起，其实就这4个点出问题了。而且你看到大老板、小老板能赚到大钱的人，打工的，这个有一定成就的人，其实就这个4个点，有的人是具备，他不满足剩下的，所以导致他只能做个小老板。有的人是只能做一个军师主管，他做不了老板，就是因为他这4个点不具备。好吧，这个。来，我从头到尾详细给大家讲。我觉得今天的直播非常干货，但是因为这个东西太超前了，我不知道怎么用语言很好的阐述出来，让你完全 get 到。我来举个例子，从头开始讲。首先我们先讲一下识别的意义到底在于什么？为什么要识人辨人？为什么要识别一切识别一切事物？叫选对方向，成功的基础，避免南辕北辙。我们知道，你想做任何事情，事半功倍，一定先是有一个思路，有一个明确的目标，的。比如说你做事业，你要选择一个好的公司和行业，选择跟大哥，你要筛选出这个大哥到底是真心靠谱，你想要找女朋友，你得判断出来这个女生真喜欢你，他这个人也比较靠谱，跟他在一起靠谱，跟他在一起。这是我们任何事情在做之前判断，你就是你一定是先判断你这个事情到底有没有可行性，把这个事情干成，把这个事情干成能不能达到你想的目标。很多人他不会筛选，很多人他想的是等我聊天技巧练得比较好，我就能吸引到什么类型的女生。其实这两个完全不搭嘎，开上什么车了，我就能够追到什么女生。或者等我具备了什么能力，我就能赚到多少钱。他的目标和他提升的内容完全不搭嘎的。所以这个时候他的这个方向选错，他的努力永远都是南辕北辙。你再费劲，想要达到那个目标是背道而驰，懂吧？所以任何时候你都要选对方向。这一点，我告诉你，谁最牛逼呢？就是女人最牛逼。我告诉你，女生可能在后面这个维度，但是她在筛选这个角度最牛逼，尤其是白富美和捞美这两种类型的，她是最喜欢筛人，知道吧？你记住啊，你记住啊，如果一上来就对你，就是筛人的方式，有两种嘛，一种是一种是选择用实际的问题来筛选你到底学历、工作加实力，还有你的收入是多少，你的收入是多少，就看你给他方式，就他是两种不同的筛选方式，最下男的我发现普遍不喜欢筛选，男的是他妈不管32，所有女人都想撩，根本不分类，到底有没有可行性，到底有没有可行性，到底能不能追到。对不对？男的做事情有的时候非常盲目，所以我说了第一点，一定是要把方向选择好，有识别的能力，这个识别的能力，把目标设定好，把目标设定好，努力都是在，哪怕你很笨，但是你是奔一点点在努力的，你只是再慢一点，如果这个人错了，如果他能力再强，就是一个聪明的人，能力强的人，如果他方向选不对，反而相反的方向走得越来越远，他更不容易。第二个就是永远有一个阶段性的目标。什么叫阶段性的目标？很多人他为什么会特别珍惜一个东西，特别害怕失去一个东西，甚至会内耗？你知道这个真正的原因是什么？就是他不喜欢把任何东西分成三六九等，然后明确知道自己在永远有更高的追求。他
他现在获得的这个东西当成他最好的东西，然后不想失去，这是一个非常大的区别。所以如果你想让自己的心态非常无敌，为什么非常无敌？为什么不在乎？什么都不在乎，什么都不在乎？因为我对自己现在拥有的所有的东西，我都是认为，只是我这个阶段我永远有下一个目标。首先我先这个世界上所有的东西我都给它分成3、6等到1等，每个档次我都给它分档次，我都给它分类，衡量自己现在这个收入水平，还有我的能量，还有我的能量能够获得哪个层次。我不会认为这是上天赏赐我的礼物，也不会认为得到我辛苦努力得到了，我不会失去。我到了这个阶段了，然后到了这个阶段，然后我匹配到这个东西。但是我这个是5等，但是我还有6等、7等，我还有6等、7等的东西。那我还有阶段性的目标，所以我的实现，我的一个阶段的目标，我会看着上面一个目标，上面一个目标。所以这个阶段，不管我这个阶段，不管我就是一个是让我处于什么样的状态，我不会飘，我眼睛都是往上面看的啊。然后出现任何挫折、困难，我也不会难过，因为我觉得他妈的，因为我觉得到下一等，那我就到下一等，积蓄力量了，我再冲击上面，我再冲击上面一等，懂不懂？各位懂不懂？是直播吗？是直播吗？是直播啊，是直播。懂不懂？其实学会识人辨人的就在于这2点，学会识人辨人的意义就在于2点，让你自己知道你现在所获得的东西，所具备的能力是否是匹配的，如果匹配的 OK， 如果匹配的下一个阶段慢慢往上走，这个不是成功学，我讲的这个不是成功学，这个做事情是思考方式，懂不懂？你只要是这么思考，你永远不会有内耗的情况出现，你也不会因为身边某个人走了，身边某个人走了，失去某个人，感到伤心难过，永远不害怕失去，因为你的眼睛里永远没有什么珍惜这一说，更好的东西等着你，你也永远不会躺平，你也永远不会摆烂，不知道自己要干什么，你永远有一个目标，等着你去往前走，知道吧？好 ，OK， 这是第一点啊，这是第一点啊，对，这是第一点。这个是识别的意义。第二个呢，叫识别的基础啊，识别的基础。就是你在学会识人辨人的这个前提呢，你首先得就是判断，一个是这件这个人这个物品，它的3、6轴的好坏之分，这刚给大家阐述过了。还有第二点就是你要分辨，最适合自己当下的啊，就是比如说我举个例子，很多哥们儿，他叫什么了？他能够知道城市的大城市1线、2线、3线之间的区别，但是他不知道哪个城市最适合自己现在他知道所有的奢侈品牌的优缺点，但他不知道哪个最适合自己，但他不知道哪个最适合自己，他能分辨出来好赖坏，但是他不知道自己不知道自己到底适配哪一个东西。我觉得这个东西呢，就是需要各位兄弟啊，你看我写的这几个点啊，很重要啊。首先，很多哥们儿，我发现每次我在这强调说，你要把所有的，哪怕你月薪几万块钱，你也要了解，你也要了解，你也要去了解内心想法，我们经常会存在一个悖论，你现在的收入、现在的认知眼界达不到这个想获得的这些东西，是否有必要去了解？我经常会看到有两种声音，一种人呢，他会告诉你，就是说，其实人的进步就是不停的在现有的阶段获取下一个阶段获取下一个阶段需要获取的，然后不断的往上迈进，你这样提升，人才会进步。还有一部分相反的声音会说啊，就是你说月薪多少钱，然后你现在什么阶段，多大屁股穿多大裤衩，你得把现在这个状态过好，就是你的消费关注的事物要跟你的收入所匹配，其实这是2种声音，对吧？其实这是2种声音。想听 game， 他妈的 game， 我说的这个就是让你变得更好的各位兄弟。不是你为什么不会犯了我接下来明天要讲的东西叫感知力，聪明人一定会通过我讲的这些东西去平替掉他到他的男女关系当中，对吧？那你如果还是听不懂，你就没有我后天讲的叫后天讲的，把我所有东西给分辨出现在什么，你的问题是什么？你的问题是什么？好吧，
崩溃啊，各位兄弟，听不懂我讲，听不懂我讲的很崩溃。对，好 ，OK，好 ，OK。来，我继续给大家讲，继续给大家讲。所以我们经常会看到有这两种声音，一种是适合自己收入阶层做适合自己收入阶层的事情，一种呢是超前去了解那些不同的东西。但是我跟大家讲是这样的，它其实是一种看你现在处于哪个阶段，如果你是想持续往上进步，且你对自己非常自信的状态，我觉得你很有必要超前消费，去了解这个阶层该懂的东西，这样你才能在你的阶层中具有竞争力，你这个收入阶层当中具备的认知最高的，有往上走的台阶。但是如果你是想现在是属于已经很稳定的状态，你想稳定你的基本盘，你不想往下走，那我觉得你没有必要超前消费，不要去了解那些不属于你的东西。一切的原因，你到底是想稳定，还是想持续往上走？因为如果你所有的钱和脑子都关注你这1亩3分地，你会现在着眼干的这几件事情干的非常好，但它不会让你进步，它也不会让你下降，它会让你持续不前，但是很稳定。但是如果你把大量的心思用来做其他的事情，有可能把你的基本盘都搞崩了。也有可能就是琢磨的那个事情，他的收入或者他带给你的收入干的这个大过你人生可能因此而又越高了一个台阶，它其实是这样的一种思路，所以你对自己的定位，还有你是一个你是一个什么性格的人，你有没有性格的人，你有没有定位是什么？对自己的定位是什么？基本上就这个，所以我觉得事物的369等，学会识别的意义就在于这两个，一个是知道好赖坏，一个知道好赖坏一个东西，事情人怎么去找到最好的那个东西，第二个是能分辨出来你自己当下到底选什么，去选什么，不会让自己做错选择，这两个是最重要的，这两个是最重要的意义。OK 吧？来，我来给大家讲，这个是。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再给大家讲下一个识人。我们给大家分这个识别，其实不识别识人辨人，是3个板块，一个叫识人，一个叫识物品，一个叫识事物。怎么看人？怎么买东西的时候怎么选择？以及在对待很多事情思考的方式怎么？首先我们先给大家讲人啊，找一个公司找一个上班还是选一个老板，选一个老板还是找合伙人，还是找合伙人，还是找女朋友？你怎么看人？我觉得这几个点非常重要。首先第一个点，最重要的看任何人，第一点叫看人品，坏不坏，这个是最大头的。如果没有这个点，所有东西不用看了，直接 pass。这个是人跟人相处，就是你选择跟你接触的人最重要的一个点。因为我自己的亲身经验告诉我，所有能够让你坠入万丈深渊、万劫不复的，永远是你身边最亲近的人。相信我，陌生人，相信我，对你不了解的人，他再牛逼，他再不了对你构成不了致命的威胁，能够一击致命的。永远是你周围的那些人，所以人的倒霉啊，永远都是在自己。你仔细想一想，所有的倒霉都是身边最亲近的人，认为最亲近的人给你导致。你仔细想想，对不对？所以你看我，轻易不会谈恋爱。每一个女生，我出去社交的时候，我也不会用自己的真实名字，我的很多信息都不会暴露，其实就是为了保护好自己。不仅是和女生，跟任何人接触，跟任何人接触，判断出来，在识别出来他人品怎么样之前，跟他深交之前，我都不会暴露。这点是最重要的。接下来，在满足这个前提下，你再看重哪些点？第一个点，就是我们经常看哈。
我跟你讲，这个社会上哈，这个社会上这么多声音，老是在给你两个不同的观念，有的人说莫欺少年穷，你别看我现在这样，你要看这个人有没有上进心，人家现在不行，可能未来很牛逼。有一部分的声音是说，哎，3岁定80，小时候是怎么样，长大就怎么样，长大就怎么样，不会变的。你会发现有这么多声音，就是你不知道怎么做选择，不知道怎么做选择。然后这个人呢，你不知道从哪个维度去把他框死，来决定今后你对待他的态度，对不对？好，来。我来给大家讲一下，从哪几个角度？首先，第一个，当然也是最直观的，就这个人现在已经拿到的结果。你去找一个健身教练，那肯定先看他自己有什么专业的资质，练的怎么样，自己练的怎么样。你去找一个老板，那肯定看老板好不好，有没有干得好不好，有没有钱，公司大不大？你选合伙人，牛不牛逼？他现在是干什么的？这个叫已经拿到的结果，肉眼可见的。如果他没有拿到的结果，再看他每天在干什么。我们说这个人将来会不会未来会功成名就，会不会有很大的一番作为？其实如果他现在不牛逼，就是他现在不牛逼，将来能不牛逼，将来能不能牛逼，你跟他认识的，时时刻刻，他拿起手机在干什么？或者你和这个人接触，你就看他的所有时间大部分时间用在哪个地方了？结果判断过去的，现在做的事情是预测未来的。过去和未来你都能判断出来了。那如果这个人他现在做的事情，那很多哥们儿，还会有反例。比如说这人之前也没拿到过什么结果，每天呢也无所事事，但这个人你就觉得他很聪明。这人不一样，但是他每天也啥事不干，是不是就代表这个一定不能成功，也不一定，因为有的人他是这个阶段呢属于，比如说他就想这段时间休息，或者他最近这几年他就是没有调整到一个想要努力的状态。但其实这个人也是个牛逼的人。那你怎么看？你再看他之前的成长路径，就是他之前就是没有干过什么牛逼的事情，有没有这个事情，有没有这个成功的显显的显象，懂吧？就是你比如说你去看这些牛逼的人，他从小到大，他其实不是说等长大成功之后有了这个结果，大家才认可他。这人从小就不一样，他从读书的时候就开始跟周围的孩子有区别。别人在读书的时候，他可能就出去做生意了。别人在就是温室里的花朵，每天在打游戏的时候，可能就开始琢磨什么东西了，对吧？冬练3九，夏练三伏了。所以你诓一个人，你就看从小到大有没有干出什么与众不同的事情。现在每天在干嘛？有没有拿到结果？这3点一个不符合，直接 pass 掉，知道吧？啊，直接 pass 掉，懂我意思吧？啊，懂我意思吗，各位兄弟？所以我说了，这个就是筛选几个维度。那这个很多，我发现大部分人，他非常的这个不够客观，特别客观，特别觉得这个人牛逼，你觉得这个人也拿不出个，你也说不出个1、2、3、4，或者你认可一个人，或者你认可一个人，就凭说他说了哪句话，或者他给我展示了某个东西，就是一个点你就判断出来，一定要综合多维度去看这个人。我再给大家讲，重点就是，我接下来罗列的这几个点，切记认为对方是通则的例外，这是很多。恋爱经历少的男女会犯的问题，总是会想，比如说这个女生有点这个好吃懒做，你会觉得是她最近很颓废，我只要跟她在一起就好了，或者说他只要从这段阴影的心情中的生活状态中走出来，他是不是就会变好？不是的。
啊，或者你觉得或者你觉得这个女生第一次见面就跟我发生关系了，那肯定是喜欢我，他可能之前不是这样，他只是对我这样，对其他男人不是这样，对其他男人不是这样，他认为通则的例外，或者你接触一个朋友，这哥们儿呢，他对，比如说你认识一个人，比如说这个认识一个人哈，这个其他的男人很坏，其他的男人很坏，或者对他周围的人背后捅刀子，可能背后捅刀子，你觉得哎呀那些人傻逼，所以我这个傻逼，所以我这个朋友才对他们这样，对我不会这样，不是这样的，一定也会这样，一定也会这样。一个人他对别人做什么事，他就一定对事，他就一定对你做什么事，相信我。这第一点叫不要有通则的例外的思想，第二个切记认为人会改变。如果我说这个三个点，他都不满足，你不要想他会改变，你不要什么样还是什么样，什么样还是什么样。首先你不要想，这个人他会改变，你也不要想这个，你也不要想这个和你在一起，和你在一起，能够感化他让他改变，你改变不了任何人，任何人也不会牛逼人改变，牛逼人不牛逼人一直都不牛逼，这个所有的品质都是与生俱来的，后期能改变的人，我告诉你。作为一个普通人，你也作为一个普通人，你也能改变的人，我觉得改变的人，我觉得这些人都是非常心狠手辣，不太能接触到，好吧？这是第二点。第三点呢，就是第三点呢，就是切记对一个人有第二需求。知道什么叫第二需求？比如说女人说我想找一个又帅又有钱的，我想找一个又帅的，我想找一个又帅的可以，想找一个有钱的，他又帅又有钱就叫第二需求。我想找一个有能力但人品好的啊，不能说人品好，就是叫做事业心强但又顾家的，或者说我想认识一个哥们儿，这人特别道德感特别强，特别国男，特别靠谱踏实，他又能当雄性领袖，他又能帮我带团队啊，就是这种矛盾的这个需求是不可能同时重合在一个人身上的，跟这个人接触，就不要有这么多杂念，想着他能满足好几个，他能满足好几个点就可以了，他能满足一个点就可以了，懂不懂啊？这个就是筛人，看女人、看男人、看男人，所有人都是一样的，所有人都是一样的。先用前三个点来筛他自己，筛他自己是不是人品，筛选要不要跟他继续接触，要不要跟他继续接触。再用这3点筛选他是不是一个牛逼的人，是不是一个牛逼的人。然后判断之后，就不要再乱七八糟的想法，就按照你最初的判断给他框死。做所有的事情的时候，都用这几个点来跟他接触，这样的话你就不会犯错，你就不会被别人背后捅刀子，也不会盲目的相信别人，也不会出现什么对对方寄予厚望，对方充满期待，结果对方做了一件事情，让你咯噔一下，咯噔一下，我操，尤其和女生相处，跟女人相处也是一样，你不要渴望，你不要之前赚不到钱的女人后面能赚到钱了，后面能赚到钱了，一个后面变得有上进心，很自律了，一个从小到大，无论是走雌竞，这个雄竞，还是雄竞都没有拿到大结果，你就幻想着他跟你在一起，将来有一天他他妈突发奇想要创业，他就能成功，你不要这样想，好吧？好。所以呢，这个是我刚给大家讲的，叫识人，按照这样的形式，我再说一点，女人这方面能力很强，所以我们需要做人设来应对对方对我们的筛选。所有哥们儿，如果你觉得我讲的有道理，可以添加我的私人微信，这个 FGZ5807，来搜到我本人。如果你想听我今天的全程录播回放，拿到我写的这个内容，可以添加我的私人微信 FGZ5807。当然了，如果你想报名，如果你想报名私教，也可以私教，也可以报名也可以去参加我们的这个私教，好吧？FGZ5807，对。好 ，OK，好 ，FGZ5807，大家能听懂我说的是什么？那么这是刚刚给大家讲的一个方式，接下来再说实物，买东西，关于这个买东西啊，我就发现，如果说刚刚那个看走眼的人很多，这个买东西喜欢看走眼的人就基本上每个人都会看走眼，甚至我觉得周围90%的人都会犯这个问题，我就觉得很少有人他花的每一笔钱刚好切中自己的需求，选择的需求，我跟大家讲，成功无论是在各个维度，最重要的就是每一个判断都尽量选择正确，或者是你的正确的概率
错误的概率，因为你每做错一个选择，你都要付出，你都要付出。他妈就是你一个错误的决定，一个错误的决定要做3、4件事情才能弥补你做错了一件事，做错了一件事，对吧？因为你人生都是慢慢往上走的，你每做成一件事，你每做成一件事会加一点，做错一件事直接他妈的倒退他妈好几年，倒退他妈好几年。所以你尽量不要做错选择啊！来，我先，我首先，大家在选择任何东西的时候，就是看价格高低，切记不要买最便宜的东西。你的脑子里要把性价比这三个字去掉，不要占小便宜，因为我发现，所有的东西呢，就是它最便宜的那个东西，是一无是处。比如说我记得之前看过什么，很多人辛巴卖那个拖鞋，可能就20块钱一双，对吧？20块钱一双，对吧？20块钱一双，很多人觉得很便宜，但其实你知道这个东西的成本是多少钱？可能多少钱？成本就6毛钱，其实。一个东西它卖的便宜，反而它挣你一个东西贵，它挣你挣的越少，你挣的越少。你去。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很多哥们儿可能做了鼻子肋骨鼻，那个医院收你4万，收你4万，你知道他可能挣你多少吗？你知道他可能挣你他妈的80%，知道吧？你给个4、5万块钱，他挣你5万块钱，他挣你80%。我们公司有个同事去做了一个鼻子，花了多少钱？花了多少钱？14万。但是你知道那个医院可能挣他妈1、2万块钱，挣他妈1、2万块钱，因为他那个鼻子是打的再生材料，就是那个材料可以，就是那个材料可以给你的鼻子融为一体，就是他这辈子不用再取出来了，他跟你的他跟你的那个骨头鼻子里面能在一起一辈子，那个材料本身就很贵，你知道吧？你去买便宜的东西，相信我，越便宜的东西，他挣你挣的越多。因为他妈的这个，只要一个东西便宜，他就知道，他就知道这个卖东西的人，这个卖东西的人他是怎么想的，不是绝对的，我觉得如果有一天你到了我这里，有点瞎说了啊。我不想给你辩论，这是我自己的观点，这是我自己的观点，我不想给你辩论，我自己的经验就是，我发现很多东西，如果是个便宜的商家，他卖这些东西，他的那些外卖便宜的，底线标准叫什么？吃不死人就行。我说的对不对？有没有自己干外卖的？自己干那种小商小贩外卖的，你的宗旨是不是吃不死人就行？是不是？你只要是个卖便宜东西的人，你有什么他妈远大理想吗？你没有所有东西就一个目标，不致命不犯法就行。你不会想到说，我卖一个他妈的这个东西还能给人用出花来。还能就是你知道这种低劣产品，就是服务最低的，就是客户最低端的客户，他啥都不在意，只在意便宜。但是我不能犯法，他告我，他告我，我他妈赔钱，起诉赔钱，要不然坐牢，我只要不坐牢不赔钱，过得去就行，没有任何服务品质而言，是不是？我说对不对？是不是？我说对不对？我说对不对？啊？任何东西最便宜的东西，我就问你用了之后哪个不崩溃？哪个便宜的东西哪个东西不崩溃？你喝一款咖啡，阿拉比卡的西班牙咖啡，你再喝一款咖啡叫瑞幸的生椰拿铁，你喝一下对比一下，看那个瑞幸是不是马尿？啊，是不是一股骚尿？你喝一下试试，知道吧？不是，我发现很多哥们儿老是没有告诉你自己难道没有？这个是我明天要讲的东西，叫感知力。因为我今天讲的叫识人辨人，就是在我们接触一个事物，对他没有任何了解的第一直观判断，第一理性讲的感知力是跟一个东西接触一段时间，知道的一些东西，这个是明天会讲啊，对吧？
其实要增加见识才能分辨出好东西，见识是明天的东西。其实我觉得这个识人辨人，它是一套系统，你看待任何问题，你都要用一个非常严谨、认真重视的态度。其实它的本质还是对美好生活充满向往，选择的每一个物品非常重视，每一个东西你都是经过调研、认认真真的琢磨，它是这样的一种对待很多东西的态度，才最终能让你去思考这个东西，这个是我刚刚讲的，叫做价格的高低，不能说贵的东西一定好，这个世界它只存在1分钱1分货，2分钱1分货，2分钱1分货，但是不存在1分钱，但是不存在1分钱。但是不存在他妈的半分钱1分货，懂不懂？这个世界只有花的钱得到相对应的体验和服务和东西，但是不存在花少钱得到超额服务，只存在花很多钱得到一般的服务。只有亏和正常不存在赚，你相信我？从南京到北京买，这个社会上所有的商家卖的，他绝对不可能让你占到便宜，他一定是让你亏的，或者一定让你保持一个平衡，懂吧？你选择便宜的东西一定崩溃，你相信我，你去吃捞王和海底捞那个肉的区别，你吃一下就知道了，好吧 ，OK。好，那这个是我刚刚给大家讲的，第一个点叫价格的高级，选择它的都是什么人？这里我要给大家讲一个非常牛逼的，就是我自己经常会做的一件事情。我举个例子啊，我打算买一个，比如说我之前买了一个剃须刀，我买的叫博朗的剃须刀。我是怎么知道这个剃须刀？因为我也在网上做攻略，因为我也在网上做攻略。然后我先是去这个线下实体门店看那种高商场，他卖的这个剃须刀都是什么品牌的？大概是什么品牌的？大概几个类。然后我把这几个品牌在小红书上搜，然后我去做这个攻略，我发现其实不同的品牌都有很多人在用，但是这个时候我就分辨不出来了。每个人都夸 A B C 三个每个人都夸他好，这个时候我怎么分辨？我就开始点击这些剃须刀的人的去看哪些人最像有钱人，哪些人的其他生活品质更高，证明他的选择判断概率更高一点。大家懂我意思吧？所以你在准备买东西，你不知道买东西你不知道怎么做和选择的时候，你就遵循一点，就是谁的客户质量最高。换句话说，谁最有钱？有钱人选择最多的那个东西，择优考虑。因为有钱人，你可以说他妈的是靠运气赚，你也可以说他是，但是这是你对于他方式的推理，不可质疑的，不可否认的是，之后做出的决定，他有钱之后做出的选择，懂不懂？所以你知道你要不要相信一个有钱人说的话呢？就这个人刚有钱，他告诉你自己怎么有钱，但是他已经有钱了很久了，告诉你有钱之后的生活状态，你要听。因为这个是正常的，因为这个是对的，这个是对的。他妈的，每个人的成功路径不可复制，或许不是他真正成功，他的归因或许是错的，但是有钱的生活状态和感知力，你听是值得你听，懂不懂？所以你下次，比如说你选择啊，你说我想选择一个酒店，同样是4-5个酒店，我到底选哪个酒店住呢？东说好，你就评价这4-5个酒店不同的人，他们的主业，还有他们的这个说话的口吻，哪个更像是有价值的人？然后他们在对待其他的这个生活用品也是同样高标准，他对待其他东西都这么高标准，说明他这么高标准，他选酒店也是正确的，所以你可以更听他的，所以你可以更懂我意思吧？你能懂我意思吧？所以第一个点是判断出来它的价格高低，低的东西绝对不要弄。第二，再看选择他的客户人群都是什么人，对吧？比如说，对吧？我现在就前几天买了一件这个 GUCCI 的这个外套，可能我就不太会买，因为我发现逛这个店的人，没有一个我认可的人，就是没有正妹，你知道吧？没有看到这个男逛这个店的人有什么牛逼之处？还有一个店叫 Burberry，
Burberry，我去那个店，我去那个店，带着我一个客户去里面试衣服，试了4、5件，那个店员竟然翻了个白眼。他虽然嘴上没有拒绝，但是他说了这样一个话，就是他说其实这个款式都一样的，只是颜色不一样，就知道了，其他颜色也是一样的。我说这个话，我感觉他对这个东西极其不耐烦，有想要快速成交的意思。我操！我在想你卖的是一个奢侈品，都忽略了那么微妙的感受，你怎么可能承担呢？做一个奢侈品店员，能买你这么贵的东西的人，一定是对生活有极致追求，有非常高品质要求。你怎么可能说差不多都一样？我什么时候试到底了为止？各位兄弟有没有去那种服装店？几百块钱的服装店，一个裤子2、300那种实体店，你去试，你发现你跟那个店员沟通不来。其实你想问的是，我穿上这个2条裤子，哪个好看？常规的店员会这么跟你讲。每个人的风格是不一样的，要看你搭配什么衣服，还是要看你自己，还是要看才是最重要。我听到这个话，我钻脑子，一看就是背话术背的。我他妈我也知道每个人不一样，我也知道要买，我也知道要买自己的喜好。我就想听你的真知灼见，到底这2条裤子哪个好看？对不对？我问完你再问他，我问完你再问店长，问来问去，我判断出来，你跟我说不出个1、2、3、4，然后对吧？他有的时候，我觉得适合这个一点，我说为什么这个一点？我说为什么？哪里好？好在哪里好？他就说感觉这是我个人的感觉，当然还要看你喜欢。对不对？都喜欢这么讲，但是你去那个奢侈品店，不是的，是。比如说我之前买了一双 LV 的鞋，然后我去迪奥去 LV 去逛他们那个店，然后我就一直跟他强调我的需求是增高，我个子很矮。任何逼话，直接跑到仓库，给我拿了3根增高鞋垫，说你垫一下试试。知道吧？我说我的需求是什么东西？他没有任何质疑，永远是你有什么需求，我去给你找，我去给你想办法。但是你发现那种几百块钱的店，他永远是你问他的时候，他说不出个1、2、3、4，但是这裤子有点长了，这个鞋有点小了，这个鞋不小了，不小的就大了，他永远跟你他妈说这个，所以我就发现了，这个他妈的为什么这些条件好的人，他会去选择这些地方？确实是地方，确实是。就是如果一个人他赚了很多钱，不愿意跟蠢的人太多的人沟通，他觉得太费劲，他觉得太问不出个1、2、3、4，也没办法在短时间内做出精准的判断。那去 OK 的地方，去 OK 的地方就是别人尽量满足，所以这也是我给我公司员工培训的，也是我服务各位兄弟的，就是我心里面认为各位兄弟就是这样的，就是这样的，就是各位兄弟不管各位兄弟需求，我都尽量满足你。你有任何的可能有点难以跟别人不好意思讲，跟我都完全理解，对吧？而且我会让所有的人都去这些机构去奢侈品店去感受到这种一次性让10万的服务是怎么样的，来给大家做培训，让大家感知到真正好的服务是怎么样的，所以我们对待的态度，我们就各位兄弟来参加我们的门徒也是一样的，各位兄弟来参加我们门徒，都是这样的门徒，就是根本有什么需求，对吧？我都满足，我先按照我的标准，给你拍一套照片，你不满足，你说怎么拍我就怎么拍，你想要什么我就给你拍，你想要什么我就给你拍。我们是这样的啊，对啊，我觉得各位兄弟，我觉得各位兄弟如果有一点生活阅历的人，大概能理解我说的，因为这人跟人的区别真的很大，包括你会发现你跟送外卖的和快递员这3个人很难沟通，有没有发现？滴滴送外卖的和这个快递员也很难沟通，是吧？是不是沟通不来？啊？他根本不了解你的真实需求，他不知道你最关心什么问题。对，
OK，来，我们继续给大家讲，我们继续给大家讲，我继续给大家讲，对，继续给大家讲，继续给大家讲。这个刚刚说的是选择它的都是什么人？选择它的都是什么人？第一个是价格的高低，第二个是选择它的都是什么人？选择它的都是什么人？第三个点就是这个东西的品牌历史。比如说你买任何一个东西，买任何一个东西，比如我买这个博朗的剃须刀，世界上第一款剃须刀，就是这个品牌的人，就是这个品牌制作出来的，所以它一定是有的历史，悠久的历史，那就一定不会太差，后面有新的人出现，但是我觉得所有的好的东西都是需要时间去沉，比如说我在杭州，阿拉比卡咖啡，整个杭州就一家店，在杭州万象城，他每天晚上就8点半准时下班，正常星巴克的咖啡都要到，而且你发现星巴克在他妈的高铁飞机。甚至连那个收费站、那个加油站、高速休息区都有，那就说明这个，它这个是快销了。它这个是快销的，咖啡，阿拉比卡咖啡46块钱一杯，46块钱，每天晚上就到8点半，多一个都不卖，对不对？所以你会发现，这种奢侈品啊，德国啊、法国啊，这个意大利啊，这些地方做得好，因为人家做得好，因为人家慢慢弄，但你发现，只要这个东西是他妈10年才有的东西，东西就特别次，他没有时间去沉淀，我觉得是这样。我觉得其实各位兄弟也是这样，去找一个老师学习，或者选择一个公司，选择一个机构，还真的这个人他之前是干人，他做这个事情到底做了多久？我真的觉得就是哪怕你是个天才，但是你年纪小，哪怕你是个天才啊，你社会经验不够丰富，对这个东西琢磨的不够深，你还是不行，还是容易出错，还是要选择有历史沉淀的，就是这个东西是他的看家本领，他的看家本领，他的纸要买他家这样的，你要买他家这样的东西，就不会出错，知道吧？对吧？大家能懂吗？能理解吗？还有最后一点就是服务售后。记住啊，好的东西服务售后一定好啊！不用想了，好的东西服务售后一定好。你去爱马仕的专柜，各位兄弟，你没事可以去逛，一个叫爱马仕，一个叫香奈儿，一个叫香奈儿，你感受一下这些那个感觉，再去逛一下 BOSS，你就能知道区别了。逛巴宝莉 ，BOSS，阿玛尼这种品牌，然后再这种品牌，然后再逛爱马仕，让你知道什么叫他妈的这个什么叫369，不是衣服，不是你什么都不是东西，就是你去到那你可以瞎问这个多少钱，你不用管这个物品，你就看这个销售看这个态度，销售对你的回答你问题的状态，人这个销售的精气神，销售的情商智商，知道吧？你就看这个东西，你去贵的东西和便宜的东西，你就看服务售后。因为我跟大家讲，这个服务和售后呢，它就是一个以前我认为我选择一个东西，那么我只看这个东西对我有没有用？我管它干嘛呢？不是这样。我现在发现，我去一家餐厅吃饭，选择一个医美机构，我从那一进门。我感觉这个地方的装修不太行，这个地方的人员或者他的这个敏感度不太行，我就推断出来这家就是后面呈现的结果往往都是不太愉快。就我发现如果这个机构的老板他们的思想都没有重视服务。都没有重视客户，从重视客户到整个一条龙的这个体验感，说明这个老板也不是聪明人，也不是个能干成大事的人，也不是很大事的人，也不是很牛逼的人，我也不信任他能弄出什么好东西啊！对。上次去 Prada 感觉销售，你去爱马仕和香奈儿，这两个店绝对不会垃圾。香奈儿和爱马仕这两家店绝对不会垃圾，不会垃圾的啊。OK。对。那这个就是我刚刚给大家讲的，切记贪图性价比，不要只买便宜的东西。第二，
切记人云亦云。你看很多哥们儿买那个，比如说 LV 有双鞋，叫 LV 有双鞋叫穿，看别人穿什么他就买什么，他就买什么，爆他就买看哪个，看他妈的成都火你也跑成都，看巴厘岛火你就跑巴厘岛火，看三亚火你跑三亚火，西双版纳火你跑西双版纳火，你没有任何个人的主观，什么流行你就弄，什么流行你就弄，你根本不想别人，你根本不想别人他妈去三亚有肌肉，因为他到海边能拍腹肌，你一个大胖子，你去三亚显得你更三亚显得你更别人去成都，是因为他是个无所事事的青年，他去那就是为了短则的，就是为了女朋友的，多谈女朋友有正式工作，你往那跑干什么？对不对？对不对？就是别人穿这些衣服，每个人买这个东西，都有他自己的原因，不要盲目跟风，不要觉得这个东西流行，然后你就自己去这么做了，根本去这么做了，根本也不做调研，我就发现很多人的选择判断永远都是错误的，就是错误的，就是无论是租房子，还是去买鞋子、买衣服、买生活的每一个物件，包括拍展示面、场景的理解、服装的理解、发型的理解、发型的设计。不动脑子，全都是不动脑子，看别人怎么弄，没有他妈自己去研究这个东西，研究这个很崩溃，我觉得就很崩溃。任何东西你只要不研究，你一定吃亏，一定上当，一定上当。一个东西，要不然你自己懂，要不然你花了足够多的时间研究，要不然你花足够多的钱，你买最好的，不然你一定买最好的，不然你一定吃亏上当。懂吧？切记人云亦云，切记看别人怎么做，然后也不要贪心价比，还有就是千万不要勉强凑合。无论是房子，无论是工作，找女朋友不要找女朋友，还是买衣服，千万不要凑合。因为我发现哈，这个就好像一双鞋子，它小了半码。好像无伤大雅，就小了这么一点点，当然你这么一点点，时时刻刻就是不舒服，就好像一个电视机，它中间有这么花点，这么大的电视就这么一点花点，它就是看着不爽。任何东西不要凑合，没有钱就不要买，不要消费，不要干这个事儿，不要干这个事儿。存够钱了再，要不然你就是说，比如说你的目标是希望租一个这个就是租一个，比如说你的目标是买辆奔驰 E， 没有这个钱你不要买奔驰 C， 不要买奔驰 C 凑合，没有钱就不买，好吧，懂不懂啊？懂吧？各位兄弟能理解吧？哎，我操，这个太干货了，刚讲了10人，现在讲了实物，接下来我们再给大家对待一些事情的判断上，应该作何选择？来，各位兄弟，如果你觉得我讲的有道理，想要参加我们的私教，可以添加我的私人微信，公子535，找到我们，公子535，哥们儿，如果你想听我今天的全程录播，把我写的这个内容拿到手上，咨询我们的线上私教线下门徒，私人微信，我们的微信啊，官方微信，不是私人微信，公子535，好，OK。最后呢，再给大家讲我们最后一个观点，叫识别事情，大家知道啊，一个事情受挫，可能是你有很多个技能点不具备。你需要去提升自己，但是有这么多维度，有这么多件事儿，那到底该着手先干什么，后干什么？啥是重要的，啥是不重要的，啥是不重要的？什么是第一阶段，什么是第二阶段，什么是第二阶段？很多哥们儿一团浆糊。我觉得100个人有99个人，我今天就告诉你最正确的啊！你看各位兄弟啊，他是不是经常会出现这样的错误？约会。这个女生不喜欢他，第二天开始报了个健身房，哭在那练了。请问，他今天约会失败，和他明天去健身之间的关系是啥？他把今天约会失败，当成了自己的形象不够好，把形象不够好的解决方案用了健身。
那请问今天约会没有追到这个女生，真的是她形象的问题吗？如果是形象的问题，真的是身材的问题吗？如果是身材的问题，真的是通过健身可以解决吗？如果通过健身可以解决，真的是当下对他来讲最重要的事儿吗？你看他从来不关注。很多哥们儿跟女生在约会的时候，他发现聊到了一个话题，喜欢滑雪，他立马第二天去研究滑雪，去报一个滑雪坑干了半年，终于把滑雪练会了。然后把滑雪所有的知识也都了解清楚了。但是这个女的早就跟别人说生孩子了，有什么用呢？你根本分析不出来你到底为啥失败？这东西是不是重点？是不是核心？这个阶段该提升的事儿，那哥们儿饭都吃不起了。你知道，就是经常会有人是这样的。你的这个工作性质就是从早上10点钟干到晚上10点钟，干到晚上10点还要去健身吗？你的工作本身就是消耗大量脑子的，你还要每天花2个小时去做健身，如此动脑子、消耗体力的事情。这两个根本都不可能兼容的，对吧？健身只存在工作很闲的人，或者无业游民、规律的人，你的工作都忙得要死，你这两个都不配，你都不会想吗？对不对？有的哥们儿跟女生在一起，他觉得自己聊天聊得不好，对吧？他觉得自己聊天聊得不好，就是约会的时候不知道说什么，他把这个归为自己的普通话不标准。或者是自己的口才不行，其实跟这个东西根本就没关系。是因为女人你不懂，她每天在干的事儿，吃喝玩乐衣食住行游，她关注的话题，你没涉及过，这是个知识面的问题。可是你去研究你的播放器，它明明是 CPU， 换了播放器有什么用呢？播放器有什么用呢？你会发现很多人，他把一个问题的归因和解决方式弄不到点儿上，这个我觉得是最。这个我觉得是最崩溃的，所以我接下来就给大家分享到底怎么样去提升，怎么样做。首先我们先给大家讲，自我提升的效率，自我提升的顺序，按照什么样的方式来进行。首先第一个。叫明显短板的地方，排在所有自我提升当中最应该做的事情。什么叫明显短板？比如说你这人这个东西会影响你跟别人的社交，甚至影响别人对你的第一观感。比如说你现在都200多斤了，175的身高，275的身高，200多斤，你已经太胖的让人无法接受了。那你赶紧得减肥，或者你长得让人有点吃不下饭，那我觉得你真的有必要整，懂吗？或者你这个人，你是个就是小镇做题家，大学毕业来到了一个新的公司，你太土了，你连电影院都没进去过，你连这个基本的这个穿搭的基本标准你都不知道，我操，那你得赶紧提升，因为这东西会影响你。你懂吗？就是别人讲，越是牛逼的人，越是应该用好的装备。最牛逼的人是不是最用最好的装备？最好的装备，最好的歌手，最好的麦克风和最好的音响。你看普通人的逻辑是，哇，你这么好听了，那什么麦克风都能唱得好。不是这样的，牛逼越应该用好的设备，越有牛逼的技能，越不能因为设备客观的优点把你的优点给你掩盖住了。你这人内在牛逼，更应该提升外在。他妈的，要不然你的内在展示不出来，对不对？所以我刚刚讲，所以我说的就是，首先把你明显短板的地方拉到平均值，不会让人因为你的外表，行为模式减分，甚至抵触跟你接触。当别人都不愿意跟你深度交流的时候，不要谈自我提升，不要谈你想慢慢往上走了，没有这个可能。如果你让所有人跟你接触的第一瞬间都反感你这个人，那一个人是做不成什么事。你无论任何事情，都需要让别人留下好印象，给别人留下好印象，让别人替你竖起大拇指，
那如果你有短板的话，那根本短板的话，那根本不可能，构成这个要素，这是第一个，叫有明显短板，叫有明显短板。第二个叫应用面，最多最广。什么叫应用面呢？你提升的这个技能，得在你符合你的现实情况中，使用频率最多的。比如说对于我这个职业来讲，最多的是两个东西，一个叫嘴巴，因为我每天都在这靠嘴吃饭，第二是我的脸，因为我要上镜，我追女生，我要脸，对不对？我自己本来很丑，变帅了之后我很有自信。然后我这张脸就是一天24小时，除了睡觉用不到，我其余的所有时间都可以用到。懂吧？这个就是我的应用面，因为我干的每一件事都需要脸作为第一印象，作为自己的嘴巴去达到我的目的，所以我任何时候都应该维护自己的颜值和保证自己的知识储备的知识储备、表达能力的训练，这是我训练，这是安身立命的东西。这个应用面最广，这个是安身立命的东西。这个东西，不能说安身立命，是你使用频率最广，对，这个词很准确。懂吧？使用频率最准确。有的哥们儿，他那个职业，他去提升这个东西，比如说你是一个传统的，你是一个传统的，比如说我就说了你是程序员，或者你是国企的，你去拍展示面，那展示面对你来讲有什么用呢？你他妈一年到头是用不到几次，对不对？一年到头用不到几次。你是个干男模的，你去了解那个历史文化干什么？你去做这个调研干什么？你去做这个调研干什么？根本也用不到。你去背他妈唐诗宋词用不到的。你去研究歌剧、话剧也没有用。你现在做一个技术服务类工作，你去了解艺术，你去了解艺术、电影，根本用不到。他就是你得看你现在所处的那个阶段，什么东西能够让你持续使用。这个点就是让你提升，还有第三点呢，专精。当你把自己的明显短板拉成跟普通人差不多，同时